难得乡下空气好，我今天在这临时加个班。我不冷。我热，行了吧？今天，谢谢你。徐总监不用客气。我之前说过。徐总监放心，我答应过，一定会尊重你的决心。难得乡下空气好，来多看看星星吧。好久没有看到这么多星星了。是啊，上一次看星星还是小时候，我妈带我到郊外玩，满天都是星星。所以你看了一夜的星星？不，我忙着抓萤火虫，不小心掉到小河里，浑身都是糖。很像你，小时候这么顽皮。只是没想到，以后再也没有这样的机会了。今天的你，跟平时不太一样。哪里不一样？我知道哪不一样了。徐总监吃了4个棒子，而我却什么也没有吃。我之前问过你，你不是说不想吃吗？